绿萝，你当时也看见了，是柳凤瑶自己跳水，为什么王爷就是信他不信我？柳娇娇，没想到你也怀孕了。不过，你猜王爷更喜欢谁的孩子？姐姐何苦赶尽杀绝？当年抢走一哥哥还不够，如今连我也不放过吗？柳凤瑶，你放手！你这蛇蝎心肠毒妇！没想到你怕瑶瑶诞下长子，竟将她推下湖！我没有，是他自己跳的。胡说！若瑶瑶有任何闪失，本王要你偿命！李哥哥，我肚子好痛，孩子，我的孩子！滚开！太医，快传太医！他可曾记得我也怀了？我不是死了吗？怎么成胎儿了？想我元宝宝五行风水、周易八卦无所不通，没想到天妒英才，刚成年就重新投胎。我不就为了护国运，泄露了一点点天机，至于吗？我柳娇娇真是瞎了眼，竟然爱上袁弘毅这个混蛋。柳娇娇、袁弘毅，这不是我看过虐文小说吗？完了完了，小说里柳娇娇被虐得惨死，成了她孩子，我岂还能活？王妃，不管怎样，孩子最重要，您还是先喝药吧。药味不对，这不是安神药，这是打胎药。等等，落水、早产、换药。我想起来了，这个剧情是……孩子脸色怎么如此差？回王爷，小世子早产，先天不足，若不精心调养，恐怕活不久。王爷，救救我们的孩子！我好不容易生下的，别让我们母子分离。瑶瑶莫急，太医，可有救治之法？有是有，只是药引需血缘同龄孩子的心头血，这……我再想想办法吧。求王爷救救孩子，他要死了，我也不活了。小说里袁弘毅在两人的挑拨下还是换药了。不行，我才刚投胎，还不想这么快见阎王。娘亲别喝，这是打胎药。绿萝，你有没有听到小女孩的声音？没有啊，王妃，这里就我们两人，哪有什么小女孩？您可别吓我。也许真是我听错了。娘亲别喝，那是打胎药，快丢了它，我还不想死啊！她叫我娘亲，难道我的孩子已经有意识了？姐姐，我来看你了。呀，这不是王爷特意求来的安胎药吗？听说一副药要花30两呢。姐姐快趁热喝了，别浪费王爷一番心意。妹妹今天怎么这么关心我？不会这药有什么问题吧？姐姐说哪里话呀？这药可是王爷跑了3天才求来的，多金贵啊，怎么可能有问题？快喝了，对宝宝好呀。既是金贵东西，妹妹不妨先替我尝尝。姐姐别开玩笑，这是给你安胎的呀，我都生完了，怎么喝得了啊？金贵东西当然要妹妹先享用，更何况你生完正需要大补。喝，给我喝下去。妹妹吐这么急，是嫌王爷赏的药烫，还是知道药里藏着见不得人的东西？姐姐说哪儿的话，妹妹只是怕苦，一时受不了。在闹什么？一哥哥，姐姐硬灌我喝安胎药，我现在肚子疼得厉害，不会有什么问题吧？她刚生产，你让她喝安胎药，你快去找太医。柳娇娇，你就等着挨罚吧。
不过是加了补药的安胎药，你就这么紧张？怎么，怀疑我下毒了？那你喝了吗？喝了又如何？你给我不就是让我喝的吗？住口！快喝，这是安胎药，保住孩子。王爷还是心软，让人去煮安胎药了。就知道他心里还有那个贱人。幸好我早就在安胎药里下了毒，打胎药也让人送过去。无论喝什么，他都得死。救命！这也是毒药！我不要死！臭男人放开我娘！漂亮娘亲快跑！他们要我们死啊！怎么会有小女孩的声音？不行，女儿已有意识，我必须护好她。刘娇娇，你发什么疯？娘亲吐得好，瞎眼爹为那小崽子给你下催生药，心机女还换了双倍打胎药，连安胎药都下毒，想让我们一尸两命。这声音竟从娇娇腹中传来。岳弘毅，你害我女儿一次还不够，还想害第二次。岳哥是你孩子，我女儿就不是吗？娇娇，我没这个意思。他就是这意思。娘亲，柳凤瑶为杀我，给月哥下药，谎称要我心头血当药引，实则想害死我。娘亲救我，我不想死。岳弘毅，你当我是任人宰割的蝼蚁？今日你敢动我女儿，我先杀了你再自刎。娇娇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你听我解释。解释个头！柳凤瑶的人现在就在门外，信不信他马上就来装可怜，说月哥不行了，撺掇瞎眼王爷对娘亲动手。一哥哥，月哥又吐了满床血，李太医说他等不到天明了，求求你救救月哥。王爷眼神不对，难道他怀疑了？一哥哥，月哥吐血了。你看，他的人一直在门外偷听，就等着进来演戏了。不信去看月哥儿是不是真那么严重？李太医说他熬不过几天了。怎么回事？月哥病得严重，我实在没办法，只能用自己的血当药引。虽不是长久之计，可为了月哥儿和王爷，我什么都愿意做。瑶瑶别哭，我会想办法的。一哥哥，是不是姐姐不想救月哥？姐姐，我知道你恨我，可孩子无辜，求姐姐看在往日的情分上，救救月哥吧。只要你愿意救他，哪怕要我这条命也可以。瑶瑶为月哥连死都不怕，我竟怀疑她。心机女这演技炉火纯青啊！下一刻肯定小拳拳捶你胸口，再哭说你为什么阻止我？你为什么阻止我？要是月哥出事了，我该怎么办啊？给亲儿子下毒，还要取我心头血，也对，死胎也能用。到时候娘亲一尸两命，你停药谁知道是不是我的血治好他？刘凤瑶，你敢动我女儿，我跟你拼了！岳弘毅，你放开我，他要害我女儿！不就一碗药，闹什么？来人，叫太医来查一下。王爷，这确是安神药，王妃觉得有益，许是孕期心绪不宁，老夫开几剂凝神方就好了。你个瞎了眼的渣爹！这药渣颜色发暗，分明混了南星根，吃下去我们都得没命。瞎眼爹蠢死了！都怪我惹了姐姐生气，若非月哥高热惊传，我实在没办法才……罢了，月哥安危要紧，走吧。他们分明一伙的，活该你认错人，以后悔一辈子。你们刚才有没有听到小女孩说话？易哥哥，哪有什么小女孩？您是不是累了？要不去我房间休息一下，我给你按按。傻娘亲，你总把委屈咽在肚子里，才让心机女钻空子。其实爹爹心里有你啊，前世你死了，他才发疯成暴君的。
娇娇，娇娇是我眼瞎，被毒妇骗了10几年，对不起你，对不起我们的孩子，都是我害了你们。娇娇，我来陪你。黄泉路上，你慢点走，等等我。唉，俩人情话不说，误会一堆，才越走越远。可惜我自身难保，心机女再动手，娘亲可咋办啊？宝宝，宝宝，宝宝别怕，娘亲在，谁也动不了你。王妃，再使劲，孩子马上露头了！太好了，还以为8个月就被害死，没想到活到出生。可惜我活不久，帮不了娘亲了。只要宝宝好好的，就是帮娘亲了。不对，这箱有问题，娘你快跑，不然1尸2命了。王妃忍忍，孩子出来你就解脱了。我被收买了。前有毒药，后有坏人，谁来救救我们王爷，他要杀我，带我走。来人，把稳婆拖进地牢审问。封了这院子，谁都不许进出。爹爹好帅，不愧是未来摄政王，够霸气。不好，娘亲要生了，爹爹快找地方。恭喜王妃是位小郡主啊！这就是我娘亲，好美，长大我要跟娘亲一样美。宝宝也是全天下最美的。嘿嘿，娘亲更美，就是嘴笨眼光差，怎么看上这睁眼瞎王爷？不孝女，我哪儿睁眼瞎了？不好了，翠妃娘娘悬梁自尽了，月根儿快被阎王收走了，我这当娘的活着还有啥意思？娘娘别下毒计啊！王爷已经带小郡主来了。装，继续装，攥着白绫不敢挂，演给谁看呢？也就瞎演傻瓜爹才信，真让他上吊，他怂得比谁都快。既然柳侧妃要寻死，你们拦着做甚？把这丫头拖出去打20大板！不要！瑶瑶，你继续。易哥哥，我不是故意打扰你和姐姐的，只是月根浑身滚烫抽搐，我一时慌乱时，嘴上说孩子不行了，房里连太医都没有，就知道吸引瞎眼爹注意，真是好娘亲。李太医呢？王爷，小公子的病得用铜铃血清心头血当药引才能好。直接报我名字得了，明明能直接杀我，还编傻子才信的瞎话。易哥哥，我知道你不忍心，可我的月哥哥还那么小，我实在没办法呀。王爷放心，老夫有取心头血的秘术，不会伤害到郡主的。我听你放屁，人分明是你们弄成这样的，信不信我用猪血当药引，他儿子照样活蹦乱跳。乖，很快就好。去别院。哭。瞎眼爹，虎毒还不食子，你动我就是畜生不如。儿子的命是命，女儿就不是吗？不想活了。哭了，王爷，错了，得用跟小公子同龄的血清才行。就用我的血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跟柳凤瑶勾结，我动不了她，还收拾不了你。不把戏演好，全家陪葬。王爷饶命！王爷饶命啊！
太好了，一哥哥，月哥哥有救了。你该谢的是宝宝。那多谢宝宝救了哥哥。装模作样给谁看？也就瞎眼王爷信，重男轻女的渣爹。不孝女，也不看看谁救了你，我不是没有你血吗？李太医，月哥哥何时能好？回王爷，还得取3次血才能根治。什么3次4次的？这就是朕的乖孙女，快让朕瞧瞧。哇，这就是我的皇爷爷，长得好看啊，简直是英明神武，帅气非凡。瞧瞧这小脸，真俊！我决定了，就封你为明惠郡主。皇爷爷，你快救救孙女！柳凤瑶要挖我心，瞎眼爹还要取我心头血。你大胆毒妇，你敢动朕的孙女！来人，拖下去，重打20大板！王爷救我！皇上冤枉啊！父皇息怒，这其中定有……闭嘴！你这个宠妾灭妻、杀害女儿的逆子，还敢替他求情？来人啊，把这逆子拖下去，一起打！王爷得罪了。乖孙别怕，朕保护你，以后你就叫明珠吧，袁明珠，朕的掌上明珠。到了满月宴，朕一定要宴请宾客，让大家都看看朕的明珠。不要，明珠不好听，我要叫宝宝，元宝宝。那宝宝当小名，明珠是大名，好不好啊？难道皇上也能听到宝宝的心声？柳侧妃这孩子真俊，跟翼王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是啊，王府就这独苗，将来准是世子爷。赔钱货的满月宴办这么好，我今天一定要让王爷定下世子，抢走那贱人的风头。听说这次满月宴，皇上也会来。柳侧妃好福气，皇上都来，世子位怕是要册封了。哪里，王爷疼孩子罢了。今天是朕孙女的满月宴，朕高兴，就封她为明珠郡主，封地长乐。侧妃不过小妾，皇上明显为郡主而来，他还凑什么热闹？就是，还想抢郡主风头，不自量力。妾身见过皇上，既然郡主都有赏赐，那月哥，王爷爷靠近点儿，我瞅瞅要我心头血的人长啥样。就是这玩意，敢动我孙女！贱妾，惊扰郡主，该打！对主子无礼，该打！见王妃不行礼，该打！这面相和渣爹没血缘嘛，可笑！瞎眼爹为了儿子差点害死我，结果是替别人养孩子，真是笑死我了。王爷，月哥怎么了吗？为了假儿子害亲闺女，活过瞎眼爹以后断子绝孙。柳凤瑶，你竟敢！可惜这女人是卧底，瞎眼爹动不了她，不然有好戏看。她居然是卧底，难道她以前救我的事也是设计好的？宝宝困了，我带她回去，你自己的女人自己管。王爷，臣妾真不是故意的。王爷，这事以后找你算账，还不回你房间去？没用的东西，哭什么？要不是你，我能让皇上生气？跟个奶娃置气算什么本事？想报仇得动脑子。娘，我可是他的救命恩人，他怎么能这么对我？那身份怎么来的？你心里没数？那又怎样？只要柳娇娇一死，谁知道真相？娘，你可要帮我呀！这是无盐花粉，柳娇娇碰这个就起疹子，到时候娘，这法子能成？
皇宫马上就要开宴会了，若是他们母女脸烂了，你就能带她入宫。别忘了，月歌可是王爷唯一的儿子。娘亲，衣服上有花粉，我好难受。把接触过衣服的人全扣下。嬷嬷，这是无盐花粉，我小时候就因此起疹子，这事儿只有柳家人知道，估计是柳凤瑶干的，我们将计就计。郡主身上忽然起了疹子，快传太医来。你说真的？千真万确，王爷已经带太医去找王妃了。你来干什么？王爷，我听说宝宝生病了，有些担心。这太医还没诊出来，侧妃是怎么知道郡主生病了？我是听到丫鬟叫太医了。哟，还真巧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侧妃医术高明呢。这是无烟花粉，不少大人碰到都会起疹子，更何况一个婴儿。那怎么办？宫宴马上开始了，王府不能没人去啊！不就是想顶替我们进宫，装什么装？王爷，不如让月哥哥替郡主进宫，他也是您的儿子啊。你看，我就说嘛。柳凤瑶，你当我是死了吗？姐姐，我这也是没有办法。月哥虽然瘦弱些，可要不是被姐姐推倒，我也不会小产啊。真会编，真以为没人看到你是故意跳水？后花园的洒扫丫头可是全看到了。你说王妃推你导致早产？王爷，瑶瑶没怪姐姐，只是自己的孩子自己心疼。既然你不承认，那就别怪我不给你脸了。正好你落水时候后花园有洒扫丫头，来人，带上来。你把那天侧妃落水的经过全说出来。禀王爷，那天奴婢亲眼看见。你把那天侧落水的经过全说出来。禀王爷，那天奴婢看见侧妃在假山后拦住王妃后，突然抓着王妃的手往湖边倒去。柳凤瑶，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王爷，你宁可信一个丫鬟，也不愿意信我吗？万一他们被人收买了呢？你的意思是，本王很好糊弄吗？王爷，瑶瑶真的不知道，也许是当时摔得太快，我一时没看清楚是自己摔的还是姐姐推的。来人，送侧妃回院，禁闭3个月，没有本王命令，任何人不得探望。王爷，我是冤枉的，月哥不能没有我。唉，瞎眼爹对心机女真是真爱，生野种害娘亲都只关禁闭，活该戴绿帽子这么多年。原来栽赃嫁祸只要禁闭就可以。等等，再加20大板，拖下去。王爷饶命啊！是瑶瑶羡慕姐姐得宠，一时糊涂了。姐姐你就饶了妹妹这次吧。那我羡慕你独得宠爱，是不是也能杀了你？小没良心的！宫宴快开始了，乖孙打扮好了没？朕赏赐的明皇宫衣呢？怎么穿这份？皇上，那衣服被柳侧妃撒了无盐花粉，不过王爷已经罚3个月禁闭。要敢害朕的乖孙，你就关他3个月！废物，传我命令！王爷爷，心机女欺负我，不能就这么算了，我要以牙还牙，让她也尝尝无盐花的滋味。去，把柳凤瑶所有衣服都浸在无盐花粉里，让她尝尝毁容的滋味。老奴遵旨。宝这主意够狠。皇爷爷太帅了，比瞎眼爹强100倍，爱您爱您。乖孙女，走，皇爷爷带你去宫宴吃好吃的。这衣服怎么有花粉味？来人呐！侧妃，您的脸，我的脸怎么了？快拿镜子来！啊！一定是柳娇娇那个毒妇也给我撒花粉！来人，放我出去，我要换衣服！皇上有旨，侧妃禁闭期间，所有衣物需浸润无盐花粉。袁弘毅、柳娇娇，你们不得好死！儿臣给父皇请安，祝明珠郡主福寿安康。不必多礼，
这大皇子长得人模狗样，谁能想到他把自己的女人安抓到兄弟府里当卧底？哈哈，谁能想到柳凤瑶怀的是大皇子的孩子，为的就是让自己的孩子鸠占鹊巢。可怜我瞎眼爹，一腔真情为了狗，活该断子绝孙。老四，干嘛呢？家里受气别带到宫宴上。儿臣知错了。看大皇子面相，分明是玩坏身子无子之相。别看他现在得意，以后有他哭了。四弟，为兄脸上可有痕迹？虽然老大老四都挺惨，但那是他们活该，可不能让他们吵起来，暴露我的乖孙女。时间到，开宴。终于开饭了，好吃的，我要吃好吃的。宝宝不急，皇爷爷给你好吃的。有郡主能吃的菜吗？皇上，郡主太小，暂时只能喝奶。宝宝，听到没？不是皇爷爷不给你吃，是你年纪小，还不能吃这些哟。不好，天象有异，西南那边恐怕有灾难了。父皇，西南3日前地龙翻身，因父皇提前部署，转移百姓15万，惊毁1000间房，无重大伤亡。陛下圣明，未雨绸缪，乃百姓之福。翼王救灾得力，当即首功。瞎眼爹虽眼神差，性子还算正直果断，若是换做别人，到时候拖拖拉拉的，不知道要死多少人。这次能及时部署，多亏朕的乖孙女。不好，天象有异，西南要地龙翻身。地龙翻身向来伤亡重，必须赶紧准备。地震导致水库决堤，20多个村子被淹，几千人死亡，必须赶紧泄洪，下游百姓撤到高处，其他人去空地。老四，别吃了，快带人救灾！陛下料事如神，实乃千古明君。翼王雷厉风行，救灾神速。此次灾情得控，翼王首功，其女明珠郡主，朕封她为镇国公主。陛下三思，祖训言：后宫不得干政，女子不得涉朝。郡主虽幼，但此例一起，后患无穷。皇上，翼王殿下放任郡主涉足朝堂，此风断不可长。古有明训，后宫不得干政。郡主虽幼，也是女子，入朝击坏祖制。我放任，分明是陛下硬抢的去。陛下朝堂乃男子议政之地，哪容女眷踏足？臣身为礼部尚书，断不能坐视礼法崩坏。翼王殿下，你身为父亲，更应约束女眷，怎可任其在朝堂捣乱？冯大人，干政二字从何谈起？小女尚在襁褓，口不能言，手不能书，难不成用哭声议政？她连爬都不会，还是陛下亲自抱来？莫非冯大人是在指责圣驾？哇塞，老爹这次太霸气了，这就是护犊子吗？爱了爱了！这破风棉袄，有事老爹，无事家眼爹，也不知道跟谁学的。即便如此，但婴儿上朝也不成体统，将朝堂视作儿戏，皇家威严何在？这老顽固管天管地，还管皇上抱孙女，先管好自家烂摊子吧。3个儿子没一个亲生的，当冤大头挺开心。他刚刚说话了，你们都没听见吗？冯大人，下官并未听见郡主言语，莫不是您听错了？朝堂嘈杂，许是幻听。冯康，休得胡言！陛下这般反应，难道他也能听见郡主心声？他女儿倒是亲生的，可惜他媳妇都不确定是谁的。也对，这老头一看就不聪明，那是他媳妇和表哥的孩子，还拿外甥相救糊弄他，每次怀孕前都去娘家住，这不明摆着把他当傻子吗？胡说，都是胡说！可怜的老头，绿成草原了还嘴硬，帮奸夫养儿子，这辈子白活喽！冯大人，你没事吧？不就是不让我上朝吗？至于气到吐血？这老头也太玻璃心了！快来人，传太医！不愧是我女儿，气人有一套。
皇上，老夫身体不适，恳请告退。准了。这老头身体也太弱了，别半路又晕了。他家独苗儿子快死了，孙子也快烧傻了。他要是晕死，就没人救了。小公主说的是真的，我还有儿子孙子。冯大人，您不是要退吗？陛下，老臣忽觉神清气爽，此等匡扶社稷之客，怎能以私废公？臣还能再见3个时辰。老头媳妇也狠，当年有丫鬟爬床，被他灌了避子汤，卖给城西刘家村4岁老光棍。皇上，老臣家里有事，恳请告退。可惜丫鬟命苦，老光棍发现她怀孕，又把她卖了。陛下，家事随时可做，但国事耽搁不得。臣愿以社稷为重，留朝效力。不愧是礼部尚书，颠倒黑白，张口就来。唉，老光棍又把他卖给穷屠夫，孙子发烧没钱治，儿子跟屠夫进山抓野猪换钱，结果一死一伤，现在估计快不行吧。皇上，老臣恳请告退。准了。皇上，户部急事待办，臣告退。皇上，老臣儿媳临产，臣不得不回。放肆！一半大臣都要走，当朕是傻子？皇爷爷，刘家村有治瞎眼的神医，我要带瞎眼爹去治病，我们赶紧！亲闺女，专坑亲爹是吗？唉，散朝吧。儿子，爹对不起你，爹连抓药的钱都挣不到。老爷，找到公子了，在那边。快叫大夫！李娘，这些年苦了你了。当年我竟不知你有孩子了。老爷，我不敢说，我被卖出去的时候才知道有了孩子。放开我娘！别动，他是你爹。就这样，老光棍发现我怀了，嫌我累赘，把我卖给你爹了。老爷，我那时怕你嫌弃，才不敢认。儿啊，爹爹对不起你，让你受这么多苦，以后爹护着你，还有乖孙，我找太医给治好。老爷，丽娘，跟我回家吧，我会照顾好你们，不让你委屈。可是夫人她容不下我们，你还是带儿子走吧，我就不去了。有我在，谁敢动你们？我这就写和离书，休了那个毒妇。算这老头有点良心，没学我瞎眼爹当年那样犯浑，不然就追妻火葬场了。果然看热闹是所有人的天性啊！这些大臣平日里人模人样，现在穿得跟卖菜的似的。冯康他夫人来了，这下有好戏看了。一群朝廷大员，跟街头混混似的。放开我！你们这群狗东西，敢这么对我，快送我回去！我要让老爷扒了你们的皮！来得正好，认得他是谁吗？这满脸褶子的老东西是哪儿来的乡巴佬？我怎么可能认识？一股子猪粪味儿，熏死人了！孙秀秀，你当年灌我避子汤，把我扔给老光棍，现在装什么清高？哟，原来是你呀！还敢提以前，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。就你这贱蹄子，爬上老爷床就想当主子，怎么着？被老光棍玩腻了，又想回来当狐狸精？孙秀秀，你够了！我只问你一句话，这3个孽种是谁的？冯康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是在怀疑我吗？冯康，你个没良心的！我给你操持家业20年，你就为了这个女人这样污我清白，我活着还有什么脸面啊？老天爷呀，你睁开眼看看我这苦命人吧！奥斯卡欠他一座小金屋，1年有半年泡在表哥家，连亲孙子都快会打酱油了，这老头还被蒙在鼓里。你竟敢！亏我那么相信你！现在知道哭了，早干嘛去了？
不把这老妖婆撕乱，都对不起冯老头顶的呼伦贝尔大草原。孙秀秀，我杀了你这个毒妇！杀人了！冯刚要杀我！我为你操持家业，孝顺公婆，生儿育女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你竟然要我的命！我当初瞎了眼才嫁你这白眼狼！你还有脸装委屈，不承认是吧？今天就让所有人看看你真面目！来人！表哥，你怎么弄成这样？是谁把你打成这样的？冯康，你竟然敢动我表哥！滋滋，冯康也算能忍，妻子和表哥这么亲密，居然到现在才发作，换我早就打得他们满地找牙了。你这不知廉耻的毒妇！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和他偷情生了3个孽种。今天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你的丑事！你血口喷人！我和表哥清清白白，你这是污蔑！冯康，你别在这里发疯！你到现在还敢嘴硬，我今天就让你付出代价！再嘴硬，下次就不是插地了。说，那3个孽种到底是谁的？我说，3个孩子都是我的，是我和秀秀的。不是的。不用狡辩了，孙秀秀，你我恩断义绝。把这对狗男女和那3个孽种全给我赶出京城。丽娘，跟我回家。儿啊，爹接你和孙子回府，找最好的太医。老爷，这次事情之后，冯康估计没有脸面到处管闲事了。黄爷爷以后会轻松一些了。唉，为这个家我付出太多了。热闹看够了，我们也该回宫了。什么人？给我出来！什么人？给我出来！王爷，你可一定要为瑶瑶做主啊！谁准你出禁闭室的？王爷，瑶瑶也不知道怎么得罪的姐姐，姐姐居然在瑶瑶的身上下了无言花，瑶瑶这脸全毁了，以后还怎么见人？求王爷做主啊！衣服是皇上赐的，无凭无据，你怎么断定是柳娇娇所为？王爷，姐姐之前误会我，给小郡主撒花粉，一直怀恨在心。如今她抱着郡主圣宠正盛，定是想借机除去我，瑶瑶冤枉啊！王爷明察，妾身对您一片真心，若不是走投无路，怎敢违背您的话呀？无言花产自南疆，黑市售价100金，寻常人根本买不到。想知道谁下的手？查查京中哪家药铺进了货，不就清楚了？只要查下有谁买了无言花，自然能找到下药人。娇娇说的对，我这就彻查全城药铺。来人！王爷，您别听他胡说，这命令虽是皇上下达，可皇上宽宏大量，怎么会计较这些小事？定是他在皇上面前撺掇的。哦，我倒是好奇了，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为何要害你？王爷，他分明是嫉妒使我得您宠爱，又仗着皇上喜欢小郡主，便想置我于死地。王爷，求您救救我啊！月歌还小，他不能没有……闭嘴！一个侧妃怎么敢揣测正妃？既然我已知晓他是大皇子安插的眼线，他没了留着的必要，不如趁早处理。自己都不管孩子死活，还好意思拿儿子当挡箭牌，做梦呢！
不过上次见大皇子，他和月哥长得一点都不像，看来柳凤瑶背后还有别人。大皇子说不定也是被人当枪使。什么？大皇子还想用自己的血脉去抢一王世子，却不知自己头上也绿油油。不过能算计成这样，柳凤瑶背后不可小觑，瞎眼爹得多防着点了。柳凤瑶还不能动，我最近太宠你，连尊卑都忘了。一介侧妃怎能猜忌正妃？就算真是他下手，也是你该受的。姐姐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只是太爱王爷，一时糊涂才误会你了。您大人有大量，就饶了我吧。算了，柳凤瑶还有用，不能让她出事。她好歹也是侧妃，叫太医治治吧。王爷，无烟花带毒，常人碰了就起疹子。这花粉进了侧妃旧伤口，毒入肌里，下官实在束手无策。不可能，我不能一辈子顶着这张脸。李太医，你一定要救救我！叫你陷害我娘，活该！要不是我，你早就趁着瞎眼爹赈灾，把我娘害流产了。臣妾倒是有个土法子，我小时候起疹子就是用这个法子治好的。这做法也简单，去药铺抓些白丁香、左婆龙、夜明砂、望月砂、五灵笋，再加上人中黄，熬成药汤泡澡就行。果然，狠还得看娘亲。柳娇娇，别以为我不知道这些是什么，你当我傻！柳侧妃，还是不要讳疾于医的好。来人，按王妃说的方子准备，务必让侧妃药到病除。我不治了，王爷饶了我吧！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治病得有始有终。好重，我受不了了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哈哈，娘亲这招太妙了，等会儿柳凤瑶就该变成柳臭臭了。哪有那么夸张？我之前说的不过是吓唬他。那药水确实能治无烟花的毒，只是这浴桶装过臭豆腐卤水，他闻到后自己吓自己罢了。娘亲就是心软，上辈子才被心机女欺负，这次我一定护好她。娇娇受了这么多委屈，她一定恨透我了。不行，我得想办法挽留。娇娇，京城眼看就要冷了，你好久没回娘家，不如带宝宝回长阳过冬，让宝宝见见外公外婆。娇娇，可算盼到你了，快让娘看看。这就是外祖母吗？真好看，可惜活不过3个月。可惜我太小，没法给外祖母开药方，怎么办？这孩子，娘，我好久没见你了，现在身体如何？要不要找大夫看一下？是有些不舒服，一直在用药，要不叫大夫再看看？外祖母明显气血不足，只要补好了气血，活好几十年没问题。奇怪，老夫开的都是强效补血药，怎会越补越亏？要不停药一段时间？不能停，停了外祖母就完了。不行，给我看药方，看药渣，我不能让外祖母出事。不能停药，来人，把药方和之前的药渣都带过来，我要查清楚。人参、白补、白茯苓、当归、川心，没错啊，都是补气血的好药，药渣也没问题，可为什么不见效？唉，
要是我能把脉就好了。没事儿，我年纪大了，能看到外孙就很满足了。瞧这小手多可爱。脉象也没错啊。哎，等等，大家快换地方，这房间有吸血虫。原来是吸血虫作怪，幸好我来了，不然外祖母连3个月都坚持不了。娘亲，吸血虫怕火，快把被褥什么的全都烧了，我们抓虫虫。娘，我们娘俩好久没见面了，你看，宝宝也想你。这几天你到我房间来住吧，我们娘俩好好叙叙。好，来人把东西备好，我晚上住小姐那边。还有，我用过的被褥都烧了，免得大家过了病期。这是吸血虫，是谁如此恶毒，用这种下作的手段？大夫，中了这些吸血虫，岳母还能活多久？回王爷，这么大的吸血虫，老夫人恐怕活不过1个月。我们都躲到长阳来了，还是不肯放过我们吗？来人，给我查！还有，府里所有的东西都给换一遍。是。娇娇别怕，有我在，我一定不会让你们出事的。奇怪，怎么才4？外祖母这种情况起码要8只吸血虫，一定是有人带走了一半。看来幕后凶手是想让外祖母不知不觉死掉，一定是有人带走了一半。看来幕后凶手是想让外祖母不知不觉死掉。来人，立刻封锁院子，找出带吸血虫的人，所有房间的被褥家具都给本王仔细查。是。娇娇，你先带岳母去花园待着，等下人把房间换好。娘，我们去花园走走。娇娇，你是不是有心事跟娘说说？没什么，娘。你是娘身上掉下来的肉，你不开心，娘怎么会看不出来？是不是柳凤瑶又欺负你了？娘，如果我想对柳凤瑶动手，你会怪我吗？傻孩子，你是我的亲女儿，娘怎么会怪你？我们这些年对你二叔家也算仁至义尽，不会为了外人委屈自己的女儿。我和柳凤瑶已经是不死不休的地步了。那也是柳凤瑶先欺负你的，我们家从不亏欠别人，但也不能任人欺负。娇娇，你永远不是一个人，不管发生什么，爹娘永远是你的后盾。娘，是不是在王府受委屈了？跟娘说说，别憋在心里。娘，我想和袁弘毅和离。娘，我想和袁弘毅和离。娇娇，为何突然说要和离？我看王爷对你很是上心啊。上心？他要是真上心，怎么会让柳凤瑶进来？我看他的心全在柳凤瑶身上。不可能，以往当年可是跪在你爹面前求了3天3夜才娶到你。当初求亲时说的比唱的好听，如今还不是让柳凤瑶登堂入室？这事儿我不清楚，不过听人说柳凤瑶她好像救过义王的命。救过命？快，别让他跑了！放箭！不好，箭上有毒，我的眼睛。可恶！他们摔下悬崖后被一个猎户救了，当时义王眼睛看不见，身上又中了毒，全靠凤瑶一路照顾。后来义王的手下找到山崖下，
他留下一块随身玉牌当做谢礼，就跟着手下回府治伤了。留下玉牌？是啊，谁能想到过了些日子，柳凤瑶竟然拿着那块玉牌找到大皇子牵线，说自己是救了义王的人。王爷不好拒绝大皇子，只能让柳凤瑶进府。替人挡箭摔下山白，这事情怎么听着这么熟悉？心机女真不要脸！救爹爹的明明是娘亲，那天娘亲替爹爹挡箭后昏迷了，这个柳凤瑶就趁娘亲没醒的时候，把爹爹身上的玉佩偷走了，还假装是自己救的人。什么？他还和大皇子狼狈为奸，给爹爹下药，让别人以为他们上过床。柳凤瑶为了隐瞒真相，故意陷害娘亲，假装自己早产。难道月歌是大皇子的孩子？我也不知道月歌儿到底是谁的孩子，不过大皇子一直以为孩子是他的。这么重要的皇室秘密，还有谁知道？皇上已经知道了，还有一些大臣应该也有所察觉。这么多人都知道了，但王爷还是不处置柳凤瑶，反而依旧袒护她。娇娇，你糊涂啊！王爷哪里是袒护柳凤瑶，他分明是在袒护你。他哪里袒护我了？他心里只有柳凤瑶，根本不顾我的感受。傻丫头，义王留着他哪是宠爱？他混淆皇室血脉是诛九族的罪，真要处置，我们谁也逃不了。可他为什么都不跟我说？还不是娘亲和爹地都不张嘴，你误会我，我误会你，再加上柳凤瑶在中间挑拨，误会当然越来越深。抱歉，我没法为你摘下星星，只好送你一片星空。没事，对我来说，这星空胜过真正的星辰。娇娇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这蛇蝎心肠毒妇！没想到你怕瑶瑶诞下长子，竟敢将他推下湖！我没有，是他自己挑的。胡说！若瑶瑶有任何闪失，本王要你偿命！不，我还是不想原谅他。他一次次伤害我，我做不到轻易释怀。不原谅就不原谅，宝宝永远站在娘亲这边，就让爹爹追妻火葬场，谁叫他眼瞎。娘，这杜鹃竟敢用吸血霜害你，心思太毒了。若不是宝宝，咱们还蒙在鼓里。我以为他是京城逃难来的，好心收留，没想到引狼入室。发现坏人就好，前世我被心机女害得胎死腹中，瞎眼爹又去赈灾，娘亲身体不好，还被柳凤瑶拿外祖母的死刺激。娘，娇娇不怕，娘在这儿。王爷，他还是不肯招，那就换个刑罚，今天必须撬开他的嘴，我就不信他没弱点。这些太血腥，换个温柔点的吧。比如用蜂蜜引蚂蚁、蟑螂、虫子什么。去厨房拿蜂蜜，再拿些蚂蚁。我说，看看这招比鞭子管用多了。不用追了，我知道凶手是谁。凶手肯定是柳凤瑶，一旦外祖母死了，她在挑拨，让娘亲和爹爹的误会越来越深，她不就能趁机上位了？柳凤瑶一直觊觎正妃之位，一定是她。可她一身贵妇人，怎会认识杀手？这背后定有推手。有大皇子啊，那大傻帽以为柳凤瑶腹中是自己的种。爹爹又是他夺位的最大对手，若柳凤瑶成王妃，即便夺位失败，下一任皇帝也是他的孩子。这算盘打的，隔着3条街都能听见。好个大皇子，为了算计本王，连妇孺都不放过，真是狠毒至极。嘿嘿，可惜他不知道，
月根根本不是他的种，这就叫报应。凶手死了，线索断了，就算我们猜出来，也没有证据。不一定，大皇子还会派别的人来。只要外祖母活着一天，他的计划就多一分风险。下次说不定会用更阴毒的招数。我们不能坐以待毙。娇娇，我留下10名暗卫，日夜守着刘府，寸步不离保护岳母和你们母女。那你呢？我现在就回京城，敢动我的人就得付出血的代价。我倒要查查他和柳凤瑶暗中勾结了多少勾当。王爷，万事小心，京城水深，大皇子背后说不定还有势力。岳母放心，本王自有分寸，照顾好自己和宝宝。等我消息。这是咱家的铺子，娇娇看中什么随便拿。娘亲，我要那个凤凰金镯。这小财迷，把这个包起来。哎呀，娇娇回府怎么不说一声？娘，这就是姑姑生的小赔钱货吗？刘景荣，你说什么？孩子不懂事，娇娇你别往心里去。孩子不懂事，难道大人也不懂事？这话是谁教他的？顾西西，我们柳家的宝贝孙女，轮得到她来知会？没规矩的东西！这真的是二舅妈的儿子吗？他们怎么没有母子相呢？按二舅妈的性子，怎么会养别人的孩子？除非她自己都不知道。要是能见到二舅舅就好了。隔空推演又累又不准，上次差点睡晕过去。让二爷立刻回府，就说我身体不适。娘，这么急着叫他们回来，会不会打草惊蛇？宝宝的话错不了，再拖下去，怕那孩子真出事。希望二舅舅快点回来，我总觉得这事儿不简单。娘，您身子怎么了？急着叫我回来。这就是我外甥女，长得真俊。宝宝，二舅舅给你带礼物了，喜欢吗？喜欢，谢谢二舅舅，这波浪鼓金灿灿的，好好看。这声音是个小女孩。浩然啊，宝宝还小，你轻点晃，别吓着他。有些事儿心里明白就好，不必说出来。奇怪，刘景荣和二舅舅居然没有血缘，但又有淡淡的亲戚关系。我知道了，肯定是被熟人换了，用自家孩子换了二舅舅的亲儿子，好占柳家的富贵。景荣不是我儿子，这不可能，他是我看着长大的。二舅舅子女宫黑沉，中间微微透红，不好啊！小表哥最近有性命之忧，看推演结果，他就在刘府附近。景荣有危险，他都被西西宠得像个小霸王，怎么会？宝宝说的不是景荣，是你真正的儿子。京城礼部尚书家的事你听说了，3个儿子都不是亲生的，这都是宝宝的预言。我能活到现在，也是靠他发现吸血虫。可5年了，我去哪儿找我的儿子？跟我来。小石头，快点儿！没听到公子的话。给我爬！捡一枚学一声狗叫。刘景荣，谁叫你这么做的？爹，我给了他钱，他就敢像狗一样捡。你打他干什么？儿子乐意赏钱，是那小叫花子自己愿意趴在地上，跟狗一样舔着捡。二舅舅，他就是小表哥，你们有父子线。二舅舅，他就是小表哥，你们有父子线。你叫什么名字？他叫小石头，被摊主虐待成哑巴了，快抓住那个坏蛋！把摊主捆起来！
跟我回家，好不好？浩然，带个脏乞丐回来干什么？景荣还在这儿呢。我不要他，他是要饭的。住口！你刚刚对他做了什么？自己不清楚吗？你既然喜欢狗叫，就给我在里学狗叫。什么时候认错，什么时候停。孩子，我是你爹，以前是爹不好，让你受苦了。二舅舅给他起个名字吧，叫刘宝玉怎么样？和我一样有宝字。以后你就叫刘宝玉，是柳家的二少爷。柳浩然，你凭什么罚景荣？他可是你儿子。柳浩然，你是不是人？为了这个野孩子，当街打骂亲儿子。西西，他不是野孩子，是我们的亲生儿子。你疯了！景荣才是我怀10个月生的，你忘了？景荣是被偷换的，宝玉这5年被摊主虐待，你也看见了。你让我信这死哑巴是我儿子？柳浩然，你是不是看我不顺眼，故意找个乞丐来气我？二舅妈好凶，她看不见小表哥身上的伤都是被打的吗？我知道你能接受，这样，我们滴血认亲。如果景荣是我儿子，我亲自给他赔罪；如果不是，我必须把欠宝玉的都补回来。好，我倒要看看你怎么圆这个谎。小少爷，您别听二少爷胡说，他肯定是被那丫头骗了。荷叶，我是不是爹娘的儿子？他们会赶我走吗？怎么会呢？您可是刘府唯一的少爷，二少爷就是一时糊涂。这样，您听我说。景荣，过来，让他们看看谁才是柳家的主。爹。我就说景荣是我儿子，柳浩然，你现在还有什么话说？不可能！娘，我就知道我是你亲生的。不对啊，刘景荣和二舅舅根本没有父子相。我知道了，水里加了白矾。二舅舅你摸摸，加了白矾的水滑溜溜的，井水搓起来是涩的。谁换了水？柳浩然，你疯了！验都验了，你还想耍赖？为了个哑巴乞丐，你连家都不要了？爹，你别生气，我害怕。你自己看，这水被加了白粉，无论谁的血滴进去，都会溶。你放开我！柳浩然，你丧心病狂！看着，这不可能！这次我亲自打水，看谁敢动。宝玉，过来。是真的，二哥的孩子找到了，不可能！景荣，该你了。我不，娘，我害怕。要不算了吧，孩子还小，说不定我当年生了2个呢。不行，这事必须有个交代。不要，你要救我，你要救我！我
的儿啊，娘对不起你，这些年你受苦了。哭什么？你有小表哥可怜吗？他从小被毒哑，吃不饱被鞭打，腿都打断了，发高烧还被逼卖艺，晚一步就烧死了。你呢？锦衣玉食当小霸王。奇怪，他刚刚为什么要跑？是不是早就知道水里加了东西？景荣，你刚才为什么要跑？来人，抓住他！二少爷饶命，小的什么都不知道啊，是小少爷自己害怕，与小的无关。他骗人，他才是刘景荣的亲娘，用刘景荣吓唬他试试。这小子鸠占鹊巢，害我儿子遭罪。来人，送他去杂耍摊子，让摊子教教他怎么做人。不要！我全说，景荣是我和柳江顺的儿子，他老婆是个母老虎，我们不敢声张，正好姑二奶奶生产，我们摆脱稳婆换了孩子。柳江顺不就是柳凤瑶的庶弟吗？天天不务正业，娶的老婆出了名的厉害，难怪他们不敢认孩子。原来是二叔的种，既然如此，物归原主，把他们送到柳江顺府上，让他自己处置。二少爷饶命啊！现在真相大白了，可小表哥的哑毒还没解呢，看来咱们必须回京城一趟，让太医来治一治了。王爷，这是瑶瑶亲手为你熬的，您就尝一口。您看，手都烫起泡了呢。放下，本王稍后喝。凉了就行了。王爷是嫌弃瑶瑶了吗？当年我为您挡箭，差点丢了性命，如今连碗汤都……看来我来的不是时候，少了王爷和侧妃温存。娇娇，你听我解释。好臭！爹爹身上全是这个女人的香味，熏的宝宝要晕啦！来人，把柳侧妃送回偏院，不准她踏出院门半步。王爷，你怎能为了这个女人？拖走！娇娇，我真没碰她的汤，你别生气。不敢，毕竟侧妃娘娘亲手熬的汤，金贵得很，王爷还是自己留着吧。拿去喂狗。王爷，不好了，狗叼的猎犬全都疯了，见人就咬，像是发了情。来人，把柳凤瑶给本王押上来。王爷，瑶瑶知道错了，可自打月哥哥出生，您就没再进过偏院，我只是太想您了。想本王，就要在汤里下药。王爷怎能这么说？瑶瑶只是盼着能为您再添个女儿，就像宝宝那样惹人疼。王爷饶命，都是奴婢的主意，是奴婢见娘娘天天哭，才偷偷在汤里加了东西，跟娘娘没关系。你救本王的命，本王全记着。掌家权，侧妃位，该给你的，本王没少半分，但不该你小小的，一点都别想碰。王爷，瑶瑶从未……将这个贱婢拖下去，重打50大板，当众行刑。娘娘救我！王爷，秋兰是从柳家陪我长大的，求您看在往日情分上。既然感情那么好，那就各打25大掌，让全府上下都看着，别打死，留他们一命。这个坏女人和坏丫鬟被打啦，打得好！谁让他们蛇鼠一窝？爹爹总算干了一件好事。宝宝，这么久没见，可想皇爷爷了？想，皇爷爷最疼宝宝，肯定有赏赐。
小财迷，这是西域进贡的暖玉，给你压惊。黄爷爷真好，宝宝最爱黄爷爷了。黄爷爷，大表哥被人毒哑，腿也瘸了，您能派最好的太医给他看看吗？没问题，传朕旨意，让太医院立刻去刘府医治刘宝玉。谢谢黄爷爷。那宝宝明天陪黄爷爷上朝好不好？不好，上朝好无聊，宝宝要睡觉。1天1块金元宝当辛苦费呢。成交，宝宝明天一定起得早。王爷，小郡主还这么小，哪经得住朝堂折腾？是啊，小郡主年纪太小，朝堂之上规矩繁多，万一失仪受罪的还是小郡主。而且那些奏折枯燥的很，哪有府里的唐人好玩？王爷，劝劝皇上吧。怎么，诸位是觉得皇上的决定不妥，还是怕自己那点家底被宝宝扒得太干净了？王爷说笑了，臣等只是担心小郡主太累。皇上的意思，本王管不了。诸位要是怕，不如趁早辞官。什么？大臣家眷都来了，这是个好机会。来人，扶我起来，我要出去。姐姐，听说你回来了，我特意带月哥儿来给姐姐请安。姐姐不会不欢迎吧？劳侧妃惦记。不过月哥身子弱，还是少出门为好，免得过了病气给宝宝。姐姐说笑了，月哥早好了。侧妃还是多顾着孩子，当初心头血的事闹得人尽皆知，别再让孩子受委屈。翼王妃别气，有些人就爱拿孩子当幌子。小郡主长得真俊，来，姨娘给你带了见面礼。谢谢姨娘，宝宝最喜欢金子了。哟，看来还是个小财迷啊。咦，姨命里有坎啊，不得善终啊。这小祖宗怎么连我的家事都知道？左相，你家儿媳似乎过得不太如意。皇上明鉴，小臣不知啊。父皇，孩子们玩闹的话，当不得真。无妨，朕倒要看看这丫头还能扒出什么趣事。她老公在城西别院养人了，她弄死姨儿子，害姨崩溃后，直接登堂入室，趁姨神志不清，用自己的儿子骗姨孩子没死，图谋姨的家产。你真是教养一个好儿子，敢这么对待我女儿！你就是那个外室。民女只是……岳父，燕儿是无辜的，都是我的错，求您别为难她。如儿，你放心，我定会给你一个交代。交代有什么用？出轨一次就有无数次，这次是旧相好，下次就是新美人。交代就不必了，今天必须合理，亲家不可。孩子们都5岁了，5岁怎么了？难道要看着我女儿被这对狗男女折磨致死？可孩子还小。如儿，爹知道你的难处，但你想想，李忠义能藏着外室2年，连儿子都生了，他心里还有你吗？渣男就该被抛弃，一一和离了才好呢。宝宝说的对，背叛一次就不值得原谅。悄悄，朕的宝贝孙女又拆散一对糊涂账。小郡主慧眼识珠，是大臣们福气。福气？朕看是劫数。你说，朕要带宝宝去后宫转转，能找出多少藏污纳垢？宝宝真厉害，孩子都能爬了，你这当娘的也该松松手了。府里的事打算什么时候接手？妾身照顾宝宝就够忙了，府里的事王爷自己管吧。娘亲做得对，新姬女掌家2年，起码挪走20多万，王府早成空壳子了。咱们别管这烂摊子。府里的人都是吃白饭吗？这么明显的贪污都看不出来？新姬女不知道从哪儿找来的账房，账做的滴水不漏，要发现有点难。那太可惜了，王府的钱以后都要拿给宝宝的，现在柳凤瑶拿走了，
宝宝的钱就没有了。不行不行，这些都是我的钱，快带我去库房，我要看看心机女偷了我多少钱。好，这就带你去。宝宝，这是珠子，不能吃。都是我的。王爷，姐姐，你们怎么突然有兴趣来库房了？这里太脏了，需要什么让下人过来取就是了。柳侧妃这话说的好笑，身为王妃，这王府的库房我都不能来吗？姐姐，你知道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是吗？本王倒没看出来。假的，这几幅都是假的，这么明显都看不出来，瞎眼爹的眼睛是真不行。来人，去请冯老过来鉴定一些，再看看本王的库房里还被动了多少手脚。王爷，这3幅皆是赝品，而且都是近年新制下等品，仿的连形似都算不上。谁的胆子这么大，敢在本王的库房里动手脚？来人，给我彻查！从库房看守到采买管事，一个都没放过。前2年府中是你掌家，库房钥匙也在你手里，如今出了这等事，你说该当何罪？王爷明鉴，妾身绝不知情啊！这些画入库时都是真品，定是下人欺上瞒下。装，继续装！要不是你授意，他们有那个胆子吗？下人欺吗？那正好。来人，把柳侧妃院里的人全抓起来，关进地牢拷问。我倒要看看是谁吃了雄心豹子胆，敢动本王的东西。王爷饶命，都是妾身的错，是妾身管教不严才出了窟窿，与下人们无关，求王爷放过他们吧。妾身愿意亲自去寻回真迹，一定给王爷一个交代。好，那就等你找回真迹，再放他们出来。若找不回，本王不介意用他们的骨头给他们行刑脑。我的儿，可想死娘了。宝宝也长大了，还记得外祖母吗？奇怪，怎么外祖母又中毒了？老婆子，你哪儿不舒服？放心，这毒现在不厉害，就是会让外祖母天天做噩梦。先让厨房煮碗安神汤压一压，我再慢慢想解药。快，去熬安神汤。是。还有哦，我得赶紧和柳凤瑶他们家断干净，他们要捅大娄子了，可别牵连到我们了。对，断，必须断。当年你奶奶偏心2房，把我排敌出京城，如今又让你在王府受委屈，这笔账该算了。你这是怎么了？这么慌？娘，我上次送给表哥的那幅画，是不是还在表哥那儿？出什么事了？我调包库房的画被王爷发现了，王爷让我把真迹找回去，可那些画我早就送出去了。送谁了？送给大皇子了。你疯了！敢送给大皇子？当初你不是答应我和大皇子断了吗？要是被他发现你就完了。可大皇子他对我很好，他说会帮我坐稳侧妃之位，况且我对袁弘毅还有救命之恩。你忘了当年是谁真的救了义王？这事儿要是捅出去，娘，别提了，都怪柳娇娇和元宝宝，若不是他们，王爷根本不会去查。现在说这些没用，当务之急是笼络住义王。用了，可那死男人根本不看我，全当给狗看了。夫人，不好了，柳娇娇带着人闯进来了。逆子，不过是家里这点事儿，你竟闹到户部去断绝关系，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娘？娘，当初您把我赶出京城时，怎么没想过我是您儿子？若不是为了娇娇，我这辈子都不会踏回这个门。我那是为了你好。瑶瑶与义王两情相悦，你非要从中作梗。义王身份尊贵，府里多几个女人怎么了？是你女儿自己看不住男人。祖母这话真是新鲜，妹妹勾引亲姐夫，
怀上孩子逼宫入府，到您嘴里倒成了我看不住男人。我女儿清清白白嫁入义王府，倒是柳凤瑶做下这等不知廉耻的事儿，您还把她当宝。今天我就是来讨公道的。当年您偏心二房，侵吞我应得的家产，把我逼走他乡，这笔账该算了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家产本就该留给有出息的，你那点能耐，刘京也是丢人现眼，你还敢提娇娇？我丢人现眼？若不是您处处打压，我怎会被排匹出京？您摸着良心说，这些年对我可有半母母子情分？今天我就是来和你们断绝关系的。奇怪，外祖父和这个老太太根本没有血缘关系，她不是外祖父的亲娘，难怪她一直欺负外祖父。外祖父还真可怜，为贾娘一家掏心掏肺，最后还被人打断手脚。幸好真喵没死，真是不知道被藏到哪去。断绝关系可以，先让你女儿滚出义王府，她占着王妃的位子，让瑶瑶受委屈，这事儿没完。凭什么？娇娇是皇上亲封的王妃，轮得到你指手画脚？大哥，你就忍心看瑶瑶在王府受气？她可是你亲侄女，娇娇要是识相，就该主动让贤。祖母和娘说的对，柳娇娇，你若真有良心，就该把王妃之位让给我，自己回乡下种地去。想得美！真以为我娘走了，心机女就能上位？做梦！外祖父别跟他们废话，先骗过去再说。既然你们说是我女儿霸着王妃的位子不放，行，等办好了断绝关系的手续，我就带女儿去义王府要和离书。爹说的是，只要能和你们断干净，我同意和王爷商量和离的事。这话当真，可不能反悔。文书签了，自然算数。现在可以去义王府了吧？我倒要看看义王会不会放你走。我同意和离，可王爷同不同意就另说。我不同意。我不同意和离。本王的正妃，自始至终只有柳娇娇一个。瞎眼爹又来装深情，误会我娘那么多年，现在靠甜言蜜语就想哄回去？做梦！皇上有旨，柳家老宅本是当年赐给户部尚书柳父的，如今柳父早已辞官，且与柳家断绝关系，老宅理应收回。限柳家人明日午时前搬出，不得延误。皇上怎么能这么做？这宅子我们住了大半辈子啊！王爷，看在凤瑶的面子上，求您在皇上面前美言几句。是啊，王爷，这宅子是我柳家的根，怎么能说收就收？怎么，你们想抗旨？不敢，我们搬，这就搬。别以为本王不知道，你们名下还有3处宅院，乖乖搬出去。刚才之事，本王可以当没看见。王爷爷肯定是把宅子给外祖父了，外祖父的就是我的。娘亲，咱们去看看我的新宅子。好，娘带你去看看。奇怪，这院子让我好难受，整个格局怪怪的。宝宝不舒服，我们先离开吧。等等，我想起来了，这是借运阵，有人用桃树摆阵，偷外祖父家的福气呢。借运阵，中间偏左的桃树下有外祖父的生辰八字，中间偏右是外祖母的。掘地3尺，给我挖！住手！逆子，那是我最爱的树。大哥，有话好好说，何必动粗？刘老夫人，这宅子已是皇上要收回的，一棵树而已，何必如此紧张？老爷，挖到东西了！打开，里面是巫蛊之物，看他怎么抵赖。不能开，那是我的天杀物质。
这就是你说的贴身物质？我不知道。大哥，这和我无关。查清楚是谁的人，巫蛊之术乃是大忌。刘老夫人，你最好给本王一个解释。我不知道，我明明放的是首饰，一定是有人陷害我。死到临头还骗人，报官，搜他院子，外祖父的亲娘肯定被藏起来了。你的意思是里面的东西被人换了？正好，我就是官。你们不能搜，那是我的私宅。心虚了吧？肯定藏了见不得人的东西。私宅，巫蛊之术诛九族的大罪，所有财产充公。来人，把他们全关起来，好好审问。宝宝，走，我们去库房看看有什么喜欢的。宝宝喜欢什么，随便拿。小孩子才做选择，我全要。要是有个能收东西的空间就好了。天啊，我真的有空间了，这些全是我的。王爷，我们冤枉啊！把他带出来。儿子救我，儿媳妇救我！既然他那么喜欢儿子儿媳，那就都带出来，一家人就该整整齐齐才好。一起带出来。说吧，你是谁？我是柳家柳老夫人，是柳娇娇的奶奶。义王，你不能这样对我。是吗？那这张脸也是你。你是娘的贴身丫头小蝶，你不是早就暴毙了吗？哼，暴毙？我可是你小姨，我和亲姐姐本是同母所生，就因她得了夫人的青睐，我就得做丫头。原来她是外祖父的小姨，怪不得长得像。你娘霸着主母的位置，连个妾室名分都不肯给我。要不是我娘以死相逼，她才肯认下我儿子。后来我找了高人和他换了脸，这柳家主母才属于我。我娘呢？你把我娘藏哪儿了？死了，早被我弄死了。外祖父别急，他最疼儿子孙子，打他们，看他嘴硬到什么时候。别打我儿子，有什么冲我来！泼盐水！我姑姑是翼王侧妃，你们敢动我？把他和柳高明一起绑上。娘，快说吧，再不说他们都要被打死了。快说呀！再不说你家就断子绝孙了。我说还不行吗？人就藏在杂物间的暗道下。娘，幸好这换脸的法子需要曾祖母的血，要不然他早就没命了。去请太医。曾祖母只是失血过多，把那个假面具毁了，用那老太婆的血养着，脸能恢复的，养一养就好了。身子亏空太久，需好生静养，暂无性命之忧。是。柳娇娇，求你救救我爹娘，他们不能死啊！我们已经断绝关系了，你的家事与我无关。你怎么能这么狠心？巫蛊之术是诛九族的大罪，你爹娘也是柳家人，难道能逃得掉？断绝文书已入官府，我们早就不是一家人了。是你故意的，难怪柳父急着断绝关系，就是为了陷我们。你早就知道会出事。桃林是我栽的，巫蛊是我下的。柳凤瑶，你讲点道理。你们借我爹娘运道这么多年，你们依旧一事无成。若不是你们设计，我家怎么会落到这般境地？王爷，他太狠心了！明知巫蛊之术是大罪，还故意看着我爹娘送死。他早就和柳父串通好了，断绝关系就是为了撇清自己。说不过，
就要造谣了。王爷，你要为我做主啊！他连亲人都害，心思太歹毒了。柳家的案子是本王亲自查的，桃林里的巫蛊娃娃是本王亲眼所见。你的意思是，本王有眼无珠，冤枉了好人？妾身不敢，只是他们毕竟是我爹娘啊。王爷，看在我为你生了月根的份上，求你开恩。刘老夫人已将罪责全揽在自己身上，判了囚后问斩，你父母和其他族人流放边疆。流放？那和死有什么区别？你进了王府，不算柳家直系，可免罚。本王以仁至义尽，别再得寸进尺。怎么会？怎么，舍不得？要不要追上去安慰一下？有什么舍不得的？直接砍头才便宜了他们。边疆苦寒，当年你父亲被他们赶出京城，现在就让他们尝尝你们当初受过的苦。你倒是算得清楚。更何况，刘凤瑶没了靠山，接下来只能依靠那个幕后之人。启禀王爷，王妃，人带到了。宜王妃，这是老夫的学生周瑾，在户部管了5年账务，最是细心。见过王妃，见过王爷。柳家的旧账太乱，劳烦周先生。冯爷爷真好，还特意带学生来帮忙，这下心机女做的假账就会被揭穿了。冯爷爷是好人，可不能被气死呀。这是轮到我了。冯爷爷，把你二儿子赶出去，不然你会被气死的。他会看上青楼女子，给人赎身回家，还冷待正妻呢。那女人坏得很，会害死你孙子，逼死你儿媳妇，让你家破人亡。王爷，冯二公子在倚红楼醉酒闹事。我要去，快带我去看热闹。还是如烟贴心，不像我爹，就知道罚我去干线。公子莫启，奴家陪你便是。小宝，你们干什么？这是贵人消遣的地方。逆子！我打死你这个不知廉耻的东西！爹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爹，这都是误会！误会！光天化日之下在青楼厮混，你还有脸说误会？老爷息怒，别打坏了公子，还要赶路呢。老爷饶命，都是奴家的错，与公子无关，要打就打奴家吧。哼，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吗？不知廉耻的东西！哇，热闹升级了！冯爷爷好凶，不过打得对，这渣男就该教训。冯老先生家事，本王不便插手，只是冯二公子明日就要启程去干县。王爷，我喝多了，一时糊涂，还是早些回去收拾吧。带走，把这逆子给我拖回去！爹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明日一早，咱就滚去干县，别再让我看见你这丢人现眼的东西。爹，我知道错了，求您再给我一次机会。老爷，秀文知道错了，就让他缓缓吧，路上也好有个准备。爹，娘，这是怎么了？玉娘，你自己跟你媳妇说。正主来了，看这渣男怎么解释。玉娘，昨天的事是我不对。姐姐，都是如烟的错，求姐姐别走，如烟愿做奴婢伺候你。玉娘，她很可怜，就留下她吧。当我的贴身丫头，丫头会端茶倒水，
她会吗？丫头不会爬上主子的床，她能保证？说得好，这姐姐终于硬气了。那女人就会装可怜。姐姐，如烟可以学，绝不会勾引公子。骗谁呢？假装摔跤撞进怀里，制造偶遇，套路多着呢。姨娘，我保证她就是个丫鬟，你想怎么安排都行。好啊，那就留下吧。爹娘，夫君身边有可心人照顾，我就不跟着去干线了。玉娘，你说什么？冯修文，我们和离，我带孩子回外祖家吃好喝好，你就和如烟在鸟不拉屎的干线过一辈子吧。玉娘，你别走，我不能没有你啊！我看你是不能没有一个为你打理家庭，好让你出去花天酒地的冤大头。来人，给如烟赎身，明早把他们全送去干线，派人看着，不准离开干线。我看他们感情有多深。爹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我不去干线。都是你害我的，都是你这个女人，都是你害的。王爷，你可算来了，这几日都不见你，是不是瑶瑶哪里做的不好，惹你生气了？本王公务忙，外面的人都在笑话我，说我连个正经名分都没有，连带月哥哥也被戳脊梁骨。我被看不起没关系，可他是王爷的儿子啊！王爷以前答应过的，说会册封月哥哥为世子，你忘了吗？侧妃记性不好，本王的正妃是柳娇娇，只有她生的孩子才算嫡子，才有资格当世子。可月哥也是你的亲骨肉啊！你还记得月哥是我的孩子，应该也记得账房有多少问题吧？王爷，我没有做假账。哼，既然没做假账，账房的银子还有那3幅画，给你3天时间解决好。若解决不了，3天后，本王亲自查。秋兰备车，我们去找大皇子。王妃也来逛街，这小郡主真是越长越水灵了。是劳大人客气了。哇，柳凤瑶牛啊！大白天就和大皇子厮混，真以为酒楼是他的就没人发现。我回去叫王爷来酒楼一趟，我请他看一场好戏。还有大皇妃，就说好久不见了，这马上过年了，正巧一起吃顿饭。王爷大驾光临，里面请。还有包间吗？你想干什么？小的，王爷，包间满了，要不您稍等片刻，小的这就去安排。3楼最里面那间有暗室哦，快点上去，现在肯定很精彩。不用安排，本王自己去看看。王爷里边请。瑶瑶，说句实话，本王和翼王，你更倾心于谁？大皇子说笑了，瑶瑶心里只有你。你看，我都给你拿了多少银子出去，打点关系。我知道，这些日子委屈你。为大皇子办事，不委屈。只是袁弘毅发现账目问题，他给我3天时间，让我补上那20万两，还要找回那3幅画。我哪来那么多钱啊？急什么？你可是他的救命恩人，他还能杀了你不成？可他要是查下去，会查到你头上的，还有月哥的身份。实在不行，就把郑风推出去顶罪。他受了咱们很多好处，也该发挥点作用。大皇兄还真是好兴致，居然有闲心管本王府里的事儿。大皇兄还真是好兴致。别动！怎么办？他听到了多少？完了，全完了。这王爷，要不我先回避？哎呦喂，卡住了，这也太丢人啦！
翼王妃，你找我来，这是？大皇妃也来了，这下更热闹了。你们，找大夫，快找大夫！回宫。快点穿衣服呀，羞羞脸。柳凤瑶，你还真不要脸，也不看看你是什么身份，谁都敢勾引。父皇，儿臣要请您做主。皇爷爷，大瓜，大皇子和柳凤瑶在一起被抓了，还卡住分不开，找大夫才弄开呢。据此，传朕旨意，把袁明轩和柳凤瑶给朕抓来！你怎么敢？皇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！父皇，儿臣喝多了，一时糊涂。喝多了就能动本王的侧妃？本王还听说王府被挪走的30万两银子，全被他送给你了。你胡说！明明只有多少？当时可不是只有本王一个人在。孙尚书，你说说看，到底多少万两？皇上，老臣可以作证，确实是30万两。哼，30万两，胃口不小。朕给你3天，全部补上。不够，爹爹心灵受伤，自尊受辱，起码也要补偿10万两吧。还有我看到不该看的，补个10万两不过分吧？还有你身为哥哥，居然做出这种事，还吓到小郡主，给叶儿和宝宝各补偿10万两银子。皇爷爷真棒，我最爱皇爷爷啦！父皇，儿臣没那么多钱。没钱？那就去抄你的库房。还有这个女人，来人，把这贱女人拖出去，杖毙！皇上饶命，妾身再也不敢了。大皇子救我，你忘了你是怎么答应瑶瑶的吗？柳凤瑶，本王被你害的还不够惨吗？王爷救我，我毕竟是月根儿的生母，你不能让月根儿从小没有娘啊！你确定月哥是本王的孩子？王爷，你什么意思？本王喝醉了也分得清，睡没睡过。原来瞎眼爹不是真瞎呀！早知道孩子不是自己的。父皇，柳凤瑶虽有错，却也是月歌儿的生母，饶她一命吧。你要保她？不，既然她和大皇子情投意合，不如让她带着月歌儿去大皇子府，也免得本王枉做小人，害他们骨肉分离。可以，不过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活下去，重打50大绑。打得好！还有大皇子居然睡弟弟的老婆，这放在古代可是要进猪笼的。还有你，礼义廉耻都学到狗肚子里了，什么女人都敢睡，一块拖下去，打30大板。今天过后，大皇子恨透心机女，大皇妃也不会让他好过。心机女有的是苦头吃。袁明轩估计还为自己有2个儿子高兴，殊不知2个都不是他亲生的。宝宝，你说你爹爹到底怎么想的？以前那么护着柳凤瑶，现在说送就送。心情不好呗，心上人跟他哥哥跑了，换谁都得气炸。玉罗，把孩子抱下去。不要，我可是你们的亲闺女，有什么我不能听的？小郡主，奴婢陪你去花园玩。你想干什么？娇娇，我承认我以前被柳凤瑶蒙蔽，但从未背叛过你，也从来没碰她。不可能，你以前不是经常留宿她那儿？我那时以为你不喜欢我，
想让你吃素，故意这么说，哪怕一次在意也好。不对，不还有一次？不然你怎么会把月哥当做自己的孩子？我当时被大皇子下药了，之后他就说怀孕了，而且他对我又有救命之恩，我不能让他名声受损，所以才让他进府。后来听到宝宝的话，我才确定一切都是假的。那你还为了他冤枉我，你还差点害死宝宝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原谅你。对，是我混蛋，我对不起你们，我罪该万死。但是你相信我，你才是我唯一爱过的人啊！小郡主，王妃还会提和离吗？全喽，我娘脸红了。绿萝，收拾东西，回娘家。50万两，把家底掏空都凑不齐。大皇子这些年骄奢淫逸，府里早就入不敷出了，现在只能靠娘娘的嫁妆补贴了。他去偷腥，惹怒了皇上，还想让我帮他，哪来的脸呢？这钱让他自己还。娘娘，翼王妃带着小郡主来了。他来干什么？算了，让他们进来吧。大皇妃好。娘亲快点，新姬女过得那么惨，这热闹可不能错过。我怎么能听到小郡主的心声？翼王妃好，今天过来有何贵干啊？冰糖姨姨果然人如其名，长得冷冰冰的，谁想到性子如此火热。大皇子当初对冰糖姨姨一见钟情，可姨姨已经有一个心悦的男人了。真是冷府的人瞒得可严了，这小丫头怎么知道？冰糖姨姨也是个厉害的，知道拒绝不了太子，直接和心上人睡上了，谁知道一举得男。要不是冷府买通嬷嬷伪造早产，这事儿就暴露了。这小郡主怎么什么都知道？这事要是让皇后和大皇子知道了，冷家全家都逃不了。不行，我得想办法弄死他。可惜他以为他的心上人跑了，殊不知他早死了，就埋在他们约会的合欢树下面。当初他们私会的事，冰糖姨姨的娘发现后，他找了那个心上人，心上人担心连累姨姨就上吊了。唉，真是一对苦鸳鸯。宝宝，你怎么什么都说？万一让大皇妃听到，我们就回不去了。大皇妃，既然府里不方便，我们就改日再来吧。娘娘，我家夫人伤口化脓，烧得直说胡，求您救命！一个小妾也敢称夫人，掌嘴30，把她拖出去，别脏了我的地。打得好，以前他老帮柳凤瑶欺负我娘，活该。娘亲，我要看新姬女的热闹，我可不能错过。翼王妃难得来一趟，不如留下吃顿便饭吧。大皇子还以为自己有俩儿子多得意呢，其实俩都不是他的种。他有弱精症，根本生不出娃。听闻柳凤瑶是翼王妃的堂姐，正好去叙叙旧。来人，去厨房拿辣椒面和盐。刘大夫说这药效果最好，给他涂上。我自己来。难怪要拿辣椒粉和盐，原来用在这儿啊！柳姑娘忍忍吧，这可是好药，大皇子知道了才放心。姐姐，你有上好的药膏，能不能借我点儿？不抢。
用完了。你明明……哇，皮开肉绽还撒盐，这是要腌肉吗？看清楚了，这就是不安分的下场。别急，柳凤瑶伤势严重，这药得一直上到晚上才有效。这才大早上，离天黑还早得很呢。心机女有苦头吃了。你说说你要什么样的人不行？为何要那个毒妇？现在好了，你要怎么办？母后，其实柳凤瑶是我送给袁弘毅的，月歌也是我的孩子，我就是想用我的血脉去当翼王世子，谁知道他们竟然喜欢一个赔钱货。真是，算了，既然这样，我就帮你一把吧。母后，你有主意了。过些日子就是元宝宝的周岁宴席，等他一死，月歌不就是翼王唯一的孩子？宝宝周岁了，来什么喜欢抓什么。小郡主怎么抓个香炉？不会以后要出家？这香炉看着不起眼，别是什么不祥之物吧？那套黄金里藏了慢性毒，只要我碰了，慢慢就会变虚弱，真是坏心思。来人，把那套抓周用品拿去彻查。还有这里所有器件都检查一遍。这个没问题，这是传说中的炼丹炉，等我长大用它炼丹。那个不用，给郡主玩吧。黄爷爷，查完把毒弄掉，金子记得给我，别浪费。哈哈哈哈哈！这小财迷，来人，重新打造一套抓周物件送给小郡主。皇上，我们查出是这宫女找人打造的黄金用品。你不是皇后的贴身侍女吗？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对小郡主下手！皇上饶命，奴才没有下毒啊！奴才只是听说小郡主周岁，特意请人打造了一套金器来讨好小郡主，奴才真的不知道里面有毒。装，接着装，眼睛都不敢看皇上，一看就是心里有鬼。皇上，这黄金物件上确实涂了慢性毒药，无色无味，孩童体质弱，若佩戴，不出半年便会日渐虚弱，最终看似风寒病逝，很难查出端倪。好阴毒的手段！来人，掌嘴20，看看招不招？奴才真的不知道，皇上明察。不说是吧？那朕就把你家里人，还有给你打造金器的工匠，全都抓进大牢严刑拷问。我倒要看看，是你的嘴硬，还是他们的骨头硬？哼，肯定是怕牵连幕后主使。这宫女倒是忠心，可惜用错了地方。皇上，人都已拿下，可无论怎么问，都说不知情。皇上，这到底是怎么了？怎么突然来我宫里抓人？此人在给宝宝的抓周用品上下毒，想害他性命。竟有这种事？是谁这么大胆子？可是皇上，就算要查，也不能如此兴师动众，牵连无辜啊！无辜也得是真无辜才对。当年若不是我父亲手握兵权，全力辅佐你，你能不能坐上这个位置，还未可知啊！如今竟为了一个刚满周岁的丫头怀疑我，你才是来历不明的便宜货，背着皇爷爷找姘头，还好意思在这装委屈。皇上，您搜也搜了，查也查了，找到您说的野男人了吗？找不到，不代表没有。
臣妾被您冷落多年，依旧尽心尽力打理后宫，为君分忧。如今您竟为了一个猜想，怀疑我清白。您是不是觉得江家兵权在手，碍了您的眼，想借着这事儿过河拆桥？皇后娘娘的姘头是男人，也可以是女人。后宫只有女人能自由出入呀。不用找男人了，去查最近谁和皇后走得最密，尤其是宫女和后妃。少了，是4个呢。皇后娘娘还把他们的事写成画本子，藏在床板夹层里，文采可好啦。把本子上提过的4个女人全抓起来，带去慎刑司拷问。皇上，其中2个招了，他们承认是皇后在抓周用品里下的毒。宫里的人都招了，还有什么可抵赖的？我是皇后，你不能动我。我父亲手握兵权，你动我试试。皇上，小女纵然有错，也该从轻发落。若皇上非要治他死罪，老臣手中的10万兵权，怕是保不住这京城安稳了。皇上，臣女纵然有错，也该看在江家10万兵权的份上，从轻发落。若皇上非要治罪，这京城的安稳，怕是保不住了。哟，这老头还敢提兵权？承德8年，坑杀3万大军当炮灰，害得近10万人枉死，这账还没算呢。皇上，皇后是您的结发妻，大皇子是您的长子，何必做得这么绝？只要您赦免他们，再将翼王一家打入天牢，立月歌儿为翼王世子，这事儿就算了了。关你差不多，你还抢手下功劳给儿子。朕要是不同意，你该当如何？皇上，识时务者为俊杰，老臣手握虎符，将士们唯命是从，只要我一声令下，10万大军便可攻入京城。关你差不多，你还抢手下功劳给儿子。大儿子抢了王副将的战功，二儿子冒领了先锋营的显功，最可笑是小儿子上了战场，吓得2腿发软，靠200兵士垫背才活下来。这是造反！你以为将士们真服你？他们恨你把3万弟兄当人肉盾牌，恨你抢了别人的功劳给草包儿子，拿他们的命换荣华，还敢说他们唯你命是从？事到如今，我就是造反又能如何？我手握重兵，皇上要是识相，乖乖让位大皇子，到时候您仍是太上皇，岂不两全其美？不然就休怪我用强了。让你凶，给你个香蕉皮，摔个屁股墩儿。皇上，莫要逼老臣。我的腿怎么动不了了？西西，摔得好，祝你半身不遂，这辈子起不来。江老，你说将士们认服不认人，现在虎符在朕手里，你觉得他们听谁的？皇上，江老中风了，下半身怕是再也动不了了。传朕旨意，废皇后江氏，打入冷宫。大皇子袁弘轩削去封号，贬为庶人，永进宗人府。皇上，你不能这样对我，我是江家的女儿。江家从今日起再无江家兵权。这是疗伤的药，拿去好好恢复吧。你会这么好心？大皇子已经被废了，我也和他和离，准备带着儿子回冷府。至于你，就留下来好好享福吧。我和大皇子勾搭在一起，可不是为了过苦日子，我要的是荣华富贵。事到如今，只能找他帮忙了。去，把那只信鸽拿来。
这个柳凤瑶真是没用，看来这个棋子废了，该换下个棋子了。